有人说，远远看它像是一艘帆船，近看则像是美国前总统尼克森的头部，还有人说它像只大猩猩，您觉得呢？由台26线往南走，在徜徉一段微风吹拂的海滨公路之后，就在海岸珊瑚礁的前缘，明显见到一块巨石竖立在海中。清楚的外形给人无限大的想象空间，孤立海中的风帆模样，让它有了船帆石的名号。船帆石高约18公尺，是从鹅銮鼻台地滚落到海边的一块旧鳍珊瑚礁岩。因为岩质十分坚硬，所以能常年屹立在海中。许多游客都喜欢围绕着它进行水上活动，或是藏身在石边的阴影下，躲避火辣的太阳。小沙滩则是你享受日光浴和从事生态观察的另一种选择。